这是我全家都喜欢吃的素菜，一周吃10次都不腻，酸甜下饭。首先树上摘的西葫芦去心，再切成大大的小块，加盐杀出水分，然后加水清洗干净，再挤干备用。2毛钱的肉末炒出油汁，葱蒜辣椒爆香，调味只要一袋鱼香肉丝料，其他调料都不用放了。它还可以炒鱼香鸡蛋，鱼香肉丝都非常的好吃。倒入西葫芦，大火翻炒1分钟即可。